隔壁的姑娘现在已长大，听说她妈妈要她早出嫁，但是这姑娘有怪脾气，听了她妈妈的话，不睬又不理。有一天我经过她的家，她盯着我笑眯眯不说话，说她有一丝无意，从此见了我总是笑嘻嘻。18岁的姑娘谁不想爱，但是又怕姑娘脾气古怪，想和她做知心朋友谈谈爱，又怕她掉过头来不理睬。隔壁的姑娘现在已长大，18岁的姑娘想不花，但是这姑娘有怪脾气，喜怒哀乐不说一句。